欢迎来到16频道，今天来聊一下 Pip 北的原作小说故事。首先要先讲一下，这一部呢是 ABO 的作品，而且除了 ABO 以外还有 Enigma， 不过都不是特别重点，所以呢16就直接跳过那些部分。但有些设定呢还是要先知道的。小说里呢除了 Omega 以外呢 Alpha 呢也是可以怀孕的，而且在 Alpha 里面呢有一些人会有特殊能力，这些能力包括隐形、催眠、制造幻觉、预知未来等等。剧呢大概只保留了小说里6成左右的故事，看到现在个人是觉得各有各的好。主线呢不算是改很多，但有一些背景的设定呢有做更改，另外剧也多了一些自创的角色，整体影响不大，只是个人不懂了为什么把这些角色加进去而已。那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原作小说里 Pip 北的故事是怎样发展的吧。注意后面会含有大量的剧透，所以不想被剧透的各位请斟酌使用哦。首先简单介绍一下两位主角，受的名字叫北，31岁，是一名 Alpha， 他还有一种特殊能力，就是五感的特别灵敏，是到了可以听到别人心跳声的那种敏感程度。性格呢就是女皇兽，很任性，但同时也很可爱，是常年的赛车冠军。公的名字叫查理，22岁，也是一名 Alpha， 他有很多种特殊能力，到后面的剧情解说会再讲到。性格呢是忠犬公，刚大学毕业没多久。另外在体格上，小说设定公兽呢其实是强配，所以查理呢其实比贝尔更高也更大只。故事一开始，查理呢以粉丝的身份跟踪北，被北发现后，他就说希望自己呢可以成为像北一样的赛车选手，所以想要跟北借车，想要加入北的车队。一开始北呢完全不想要理他，但很快北就发现查理身上的味道非常的淡。人物介绍说过，北的五感呢非常的敏感，而在 ABO 的世界观里，当两个人在发生关系的时候，荷尔蒙呢会增加，导致体味呢也会变重。而每次一闻到那个荷尔蒙的味道，贝尔就会觉得很恶心，没办法继续做下去。所以当他发现查理的味道很淡的时候，他就要求查理跟他做一次，如果他满意的话，就会考虑借车给查理。在发生关系后呢，贝尔很满意，所以呢他们就成为了炮友。之后贝尔也帮查理加入了车队。因为北的欲望非常的强，所以一开始他只会在想要的时候才叫查理到他家，但后来他就干脆叫查理住了下来。之后不管到哪里，他们几乎都会黏在一起出现。虽然是炮友，但他们呢也会开始互相对对方有了占有欲，会开始吃醋，然后呢像小情侣那样子吵架。贝呢会照顾生病的查理，而查理呢也救了差点被小偷偷袭的贝，两人的关系越发密切。贝呢也把自己小时候故事讲了给查理听。原来贝的父母呢从小离异，贝尔跟着父亲生活，但父亲呢却失业了。后来他们越来越穷，饭呢也是有一餐的没一餐的吃。就在贝尔以为自己会饿死的时候，有一位叫托尼的商人说自己是他父亲的朋友，然后就把贝接回了家，并且收养了他。本来以为自己人生要好起来的贝，在17岁那一年，贝尔发现托尼呢只是想要他身上的特殊能力，想等贝尔长得够大的时候再帮他生孩子。贝尔发现原来自己只是托尼眼中的生育工具，他当然是很不愿意了，最后逃离了家。之后为了可以让自己生存下来，贝尔找上了 X 车队的负责人阿兰，希望阿兰呢可以帮他成为赛车选手。贝尔也一步一步的努力，终于当上了人人都认识的 Pip 北，常年的赛车冠军。回到查理北的故事，有一天比赛的时候，贝尔出了严重的车祸，查理呢当然就是每天都在照顾北，而且还说要替北拿到当季比赛的冠军。在越来越多的相处中，贝尔也开始意识到自己呢是真的喜欢上了查理。但是这个时候，北的10年好友韦呢却跟他告白。本来韦呢只是想要一直陪在北的身边，等到北自己喜欢上他，但查理的出现打乱了韦的希望，所以呢他就整个人都急了。北觉得虽然很抱歉，但他很清楚自己不喜欢韦，所以呢拒绝了他。之后查理北虽然还没有正式的交往，但还是甜蜜的过日子。直到有一天，查理说自己有事要出门一趟，却忘了带钱包。北拿着钱包追了出去，却发现了查理上了托尼手下的车。托尼在北离家出走之后呢，其实一直都在想办法要把北抓回家，所以当看到查理上了托尼的手下的车的时候，北就担心查理会有危险，所以跟了上去。结果却发现原来查理也是托尼的养子。北觉得自己被背叛了，觉得查理只是按照托尼的吩咐接近他。人生第一次喜欢上一个人，却发现对方的一切都是谎言，让北整个人都很崩溃，狠狠地揍了查理一顿后，让查理不要再接近他。之后北想起托尼只会收养有特殊能力的孩子，他也终于意识到自己的特殊能力敏锐的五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不见了。他想到这绝对跟查理有关，他就更生气又更伤心了。而当然查理做的一切都是有苦衷的。查理一直以为托尼是大慈善家，直到大学毕业后才发现一切都是假象。他也发现了托尼一直想要把一个叫北的养子抓回家。查理出于好心想要保护北，就偷偷去找北，
在远方观察北的时候，却在慢慢观察的过程中喜欢上了北，因此选择要接近北来保护他。所以乔莉之所以接近北是完全自愿的，而不是托尼指派他去的。至于为什么北的五感会消失呢？的确这是乔莉所做的。乔莉觉得只要贝一天还有能力，就一天还会有危险。而乔莉的特殊能力刚好就是偷走别人的特殊能力，所以他偷走了北的五感，希望这样子托尼就会放弃北。顺便讲一下，乔莉的特殊能力呢，虽然他可以偷走，但是呢他也没办法还回去，除非乔莉身体出了意外，严重到无法控制，被他偷走的能力才会回到原生主人的身上。而乔莉其实偷走过非常多的能力，包括关掉自己的气味，也就是因为这样子他才可以成功的接近北。乔莉把一切的真相都告诉了北，一整个月下来，每天都在求北的原谅，但北完全不能接受乔莉一开始就骗了他这件事，他没办法再相信乔莉，觉得乔莉所有的爱都只是谎言，他也不能接受乔莉擅自偷走他的能力，擅自为他好而帮他做决定，这一切都让北很愤怒很受伤，但同时北内心也有个声音在挣扎，他知道即便如此，他还是爱着乔莉，那种又爱又恨的情绪折磨着他。看着这一切，北就觉得是个好机会，觉得如果是现在的话，北就有可能会投靠他。但是即便很痛苦，北还是再次拒绝了韦也终于受不了而催眠了北。原来韦也是托尼的养子，特殊能力是催眠别人，受托尼的吩咐去接近北。本来韦只是想要去完成任务，但在相处的过程中他就喜欢上了北，他希望可以不用能力就让北喜欢上他，让北甘愿为他生小孩。但因为最后北还是拒绝了韦是很伤心也很生气，最后还是催眠了北。催眠完后，韦打算缠上他，幸好乔莉及时赶到救下了北。北在知道韦的背叛后很生气，叫韦滚离他的人生，不要再接近他。看着救下自己的乔莉，北知道自己还是爱着对方的，所以他选择原谅乔莉，两个终于和好。北还问乔莉愿不愿意当自己的男朋友，乔莉当然也是很开心的答应了。然而事情不可能一直这样子美好，虽然北美的能力不再是托尼的目标，但乔莉却因为拿到了北的能力而成为了托尼的新目标。托尼为了要乔莉回家，就在乔莉身上做了手脚，希望要令乔莉受伤，之后就可以轻松的把她拐回家。结果却出了严重意外，乔莉被送进了急诊室。北在外面等的时候，却发现自己的五感慢慢的回来了。五感回来后，北听到急诊室里乔莉的心跳正在一点一点的变慢，直到停止的那一刻。接着则听到医生说死亡时间下午4点42分，贝整个人就这样子崩溃了，不吃不喝，也没有去看乔莉的遗体。之后的3年都交给了阿兰跟乔莉的好友 Jeff 帮忙。虽然贝很崩溃，但他也知道自己要为了乔莉报仇。这时候韦出现说可以帮助北，虽然北不相信韦，但他也很清楚只有自己一个是什么都做不了的。而韦已经找到了一些托尼的叛军，希望北可以加入他们。他们收集了很多托尼犯法的证据，但由于托尼在上界影响力很大，他们知道就算把证据交给警察，托尼也不一定会被抓。最后他们选择在托尼办的慈善晚会上直接公开他做的一切，但途中却出了一些差错。北被托尼的手下发现，差点要被捏死的时候，乔莉赶到救上了北。是的，乔莉其实还活着，男主角嘛，怎么可能死呢？其实在乔莉拿到北的能力之后，乔莉从小到大的好友 Jeff 就出现了。Jeff 本来是托尼的养子，特殊能力是预示未来，所以在11岁那年 Jeff 知道了托尼的真面目，所以他就故意让自己遇上了车祸，然后装作自己失去了能力。见到 Jeff 再没有任何的利用价值，托尼就把 Jeff 赶出了家。但那之后的 Jeff 还是跟乔莉保持联络，所以当乔莉拿到北的能力之后， Jeff 看到了未来，见到自己、乔莉跟北最后都会死在托尼的手上。为了避免这个未来，他跟乔莉商讨对策，最后他们想出了假死的计划，让托尼放弃乔莉。而乔莉之所以可以假死，就是因为他还有可以制作幻觉的能力，让除了 Jeff 以外的所有人都以为他死了。最后托尼也因为被公开了他的恶行，包括杀人、洗黑钱、跟医院合作拐带有特殊能力的孩子，托尼终于被逮捕了。不过在警察赶到之前，场内爆发了枪战，贝跟乔莉差点中枪，为了保护了他们，最后却命丧黄泉。死前他跟贝讲了最后一次对不起，虽然贝很恨韦所做的一切，但他们始终有着10年的友谊。对于韦的离世，贝也是伤心欲绝，不过至少乔莉还活着，成了他回忆的安慰。乔莉陪北走过悲伤之后，乔莉也正式成为了赛车选手，虽然最后还是输给了北，但他却赢得了北的心，完美撒花。以上就是Pip原作的大概剧情。16觉得小说里的乔莉北的故事有很多甜蜜的地方，
特别是从炮友成为情侣之前，他们其实发生过很多很可爱的小事件，但可惜的剧里可能因为时间的问题，所以都没有拍出来。但16必须说，剧里也有一个个人很喜欢的点，就是 Alan Jeff 的蝙蝠有很多。小说里的 Alan Jeff 的故事线非常少，因为原作里 Jeff 是没有加入车队的，所以他们在很后面才认识，自然的故事也就不多。但他们真的很猛，特别是那个18岁年龄差，谢谢剧组给了这一对更多的故事。回到 Pip 整个故事，其实本来16没有想要开这一部的，因为个人对 ABO 真的还好而已。但是呢，因为实在是有太多人在推荐了，所以16还是跑去看了。幸好有看来看，女皇兽那么可爱的设定是一定要看的啊！只是个人想要吐槽说，为什么剧的运镜那么晕呢？Pip 的故事其实看得出来，剧组人花了很多的心思，只是呢有很多部分都让人觉得有点小可惜。不过如果有时间的话，还是值得一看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大家对 Pip 的故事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分享，一起讨论。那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